妈说我现在咳成这样，不可以吃冰的，也不可以吃甜的，所以我现在真的都没有办法吃吗？在还没有完全治疗好之前是不太建议的。一般提到说，不要吃甜的，当然是指的是一些胃酸的部分。那因为我们吃甜食中会刺激胃酸，那不只是甜食啊，比如说包括一些淀粉类的东西比较多的，比如说面包啦、糕点类的。那其实像咖啡啊或茶这一些，原则上也都是会刺激胃酸的食物。那这些基本上也是会建议在你还没有治疗好之前，尽量少吃这样子。那冰的东西也是一样，冰的东西通常它会造成支气管比较敏感，所谓的过敏性鼻炎或是气喘的人，通常我们要尽量避免一些温度突然间高低变化太大的环境，比如说你突然吃到冰的很冷的，造成支气管敏感的时候，有可能就会引起咳嗽。那另外还有一种情形就是运动，在运动的过程中可能大量换气，会造成它本身的一些气管的这些温湿度改变，那这些其实也会造成咳嗽。在运动的时候喝口热水啊，然后很干变很湿，或是很湿变得很干的环境，这些原则上都会尽量戴一下口罩。对，当然如果说你已经治疗好的话，原则上就比较不会有这些特殊禁忌。